鱼啊，这一斤要30-40块钱。老婆鱼，这一斤50-60啊。哦呦，来了，好看没？这里还有一只大尾巴，尾巴多呢。这太小了，算了，放过它吧。这两个海胆给它捡到一边。哇，这鱼很漂亮，又跑了。最近抓鱼技术下降很多。这里有一个超大的，这个螺，你看。哇，哪个海胆啊？没人要了是吧？哇，你看，哇，超大的黄金蛋。这样。哇，有肉了。哦呦。